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在这里向您介绍几招茄子干酪。为了使这个配方，我们又可用巴马干酪、揉点盐、蒜瓣、番茄酱和橄榄油的地方，我们要炒茄子。我们的茄子切成我们，放置在曾与粗盐漏勺，让它们蒸水苦。在1个小时后，我们已根据自来水和用纸巾擦干冲洗。现在我们要准备我们的配方。我们把橄榄油在平底锅放入1瓣大蒜。打开我们炒大蒜几秒钟，同时把橄榄油插入端锅的地方，我们要炒茄子。同时，我们的油升温，我们把过去量好的金额，因为我们必须去覆盖所有的茄子。我们打成一片，我们有一点点盐修复。而以至于酱油会做饭，我们去我们的油炸茄子作微。我们还可以覆盖。在这个另起锅，我们把我们的茄子煎。我们准备一盘用纸巾，我们将烹调后滴落多余的油茄子。我们把我们的茄子正如你可以看到，我们有我们所有的炒茄子。现在我们打算把它们放在油锅中各层，直至筋疲力尽。再开始于底部有点酱，然后继续我们的茄子。我们把它们的意愿我们所做的一切一层。然后我们把酱油了，并在每一层，我们将完成一个良好的巴马干酪。或高兴那些口味强，你可以用精致的奶酪。继续用尽我们所有的茄子。
我们的菜就完成了。